然后大家好，我是乌。疫情快要结束了，差不多的话也是说可以出去玩了。接下来的话，我们会在悉尼的周边组织很多好玩的一些活动，上到比较刺激的，下到徒步的各类活动。但是鉴于目前的话还是危险期，所以活动会控制人数。有些地方的话，我会把视频攻略发送给你们，甚至说你可以带着自己的家人或者好友前往。言归正传，我今天想告诉大家的是，这几天我发现有很多不错的露营地在11月以后都有位子了，非常难得。靠近双旦节，真心的善意的提醒大家，澳洲双旦节的话，如果你想出去玩，需要提早的做准备。全澳有很多非常不错的豪华营地，但今天的话，只是跟大家分享一下悉尼附近的，毕竟离我们比较近，我估计会有很多的话，女生会种草。OK，第一个的话是杰维斯海湾的千层树营地。杰维斯海湾的话，距离悉尼只有2个半小时的车程，还有白沙滩，除了住以外的话，还能在那边玩，是一个度假非常不错的一个选择。这个露营地还是蛮有特色的，综合了比较奢华的一些帐篷式住房。营地里面的话有12套帐篷式的房间，全部安插在桉树林里面，离地设计的风格，每个房间都享有一个私密的空间，并且能够呼吸到海风。所有的帐篷都拥有户外家具、硬木的地板、全景的纱窗、太阳能灯光以及高品质的一些亚麻用品，非常奢侈。我觉得旅游偶尔去消费一下这样的特色住宿的话，真的非常不错。当然还拥有非常高端的一些露天私密浴室，一边可以洗着热水澡，一边可以看着小动物，例如袋鼠啊之类的。你还可以在这里享受当地的美食。至于服务，这个营地一直保持了一个家族运营的模式，但是需要注意的是，为了坚持可持续的发展理念，所以你在这里找不到空调、暖气、电视、电冰箱或者电源插座，只有在大堂可以提供电源或者网络的一个连接。不过没关系，关掉所有的设备，好好的享受安静，也是一个不错的一个感受。在这里可以来一个非常完美的一个私奔之旅。还有一个就是泡泡帐篷，这个是我非常想去体验一把的，在悉尼中心以西200公里的一个大农场里面，开过去差不多是3个小时。那个气泡帐篷总共只有3个，一个叫狮子座，一个叫处女座，还有一个叫巨蟹座。为什么没有其他的星座呢？我也不知道，反正每个帐篷的价格是不一样的。看官网的话，11月以后好像都有空，不过它要强制预定2晚。如果是说希望幸运的你能订到吧，或者说我们组队一起去预定，非常梦幻。虽然我不知道冷不冷，但是的话，我预估11月是春天，所以我估计应该是非常舒服的时候，住着非常舒服，而且应该感觉非常是浪漫的，就感觉整个峡谷都是属于你的。还有一个鹦鹉岛的营地，位于悉尼的海港里面。渡轮经过那个岛的时候，有些小伙伴们可能就不知道它的存在。这个岛上的营地的话，怎么说呢？帐篷是固定的，非常的结实，而且整个鹦鹉岛都特别好玩。具体大家可以参考我以前的视频，介绍它最大的一个原因，也是一个没办法拒绝的原因，是因为说你可以避开人流，在除夕夜近距离的欣赏悉尼著名的烟火表演，数量有限。如果说你确定好，就赶紧去预定吧，除夕夜那一晚。还有一个特色的露营地叫做咆哮和鼾声露营，就在塔隆加动物园里面。这个其实还是蛮好定的，晚上可以去观看夜行性的动物，早上可以在开园之前的话，你就可以提早的游玩动物园，人很少，我觉得还是蛮适合带小朋友的一个家长的。当然，这些只是一个特色的露营地。一个人如果你去无聊的话，我们可以组团一起去还有一些特色的酒店，例如坎培拉的加马拉野生动物山林小屋，
还有摩根谷的 One and Only， 那些都是澳洲我悉尼周边值得体验非常不错的一些休闲度假酒店。然后我会收集更多好玩的一些信息分享给大家。今天这个虽然价格有点小贵但是的话我觉得还是蛮值得的。而且我也知道有些人肯定能负担得起。当然最重要的是我会持续更新一些好玩的信息，千万不要着急，总有一个会让你种草的。谢谢大家。